此时的北方已经很凉了，一不留神就容易感冒，咳嗽也找上门来。以前跟大家分享过很多缓解咳嗽的方法，今天再分享一个穴位疗法，按摩咳喘穴。位置咳喘穴在无名指和小指骨缝的间隙处，隙处有一个窝，那个就是咳喘穴了。另外还有一个咳喘心穴，它在食指和中指的骨缝间隙的凹陷处。这两个穴位都叫做咳喘穴。顾名思义，咳喘穴就是对咳喘有帮助的穴位，对急性、慢性的咳嗽都会有不错的效果。有些大人或者小孩咳嗽得很厉害的时候，在这里是有结节的，把结节按揉开，咳嗽就会得到缓解。可单独按揉咳喘穴5分钟，然后再按咳喘心穴，也是5分钟，左右手都要按，按揉时力度要大一些，最好能感到酸痛。当然，如果您有方法能同时按摩2个穴位，也可以同时按摩。咳喘穴对大人孩子都管用，但并非适合所有人和所有情况下的咳喘。如果是严重的咳喘或者按揉咳喘穴无效，也可以选择大鱼际穴。鱼际穴归属手太阴肺经穴，有缓解治疗咳嗽、咽喉肿痛、扁桃体炎、发热、小儿营养不良等作用。鱼际穴的位置大拇指后内侧，在隆起犹如鱼形的肌肉边际的凹陷处。方法很简单，用拇指用力去按压，一直持续的用力，让它有一些酸酸胀胀疼痛的感觉。这个疼痛是微痛，一直刺激它1到2分钟即可。偷偷的告诉你，这个穴位还有一个神奇的功效，就是解酒。节假日朋友相聚时可以试试，但要注意不要过度饮酒，喝多了伤身体。